学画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画乌龟和小鸟。在一个池塘边住着一只老乌龟，这只老乌龟在池塘边住了很久很久，每天都是一个人在那儿晒太阳。今天飞来了一只小鸟，我们先画出乌龟的大眼睛，圆圆的大脑袋。这只老乌龟戴了一顶大帽子，接着我们画出它的肚皮，接下来画出它的腿和脚，画出它的手臂，加上背部的壳，添上小尾巴。小乌龟每天喝点河水，吃点草根，就睡大觉了。今天它的美梦被吵醒了。我们画出一个小池塘，在旁边我们画出飞来的小鸟。小鸟圆溜溜大大的眼睛，圆圆的脑袋，画出它爱唱歌的嘴巴，添上翅膀，身体长长的尾巴。小鸟看到老乌龟醒来，觉得很不好意思，于是它跟乌龟说：“不好意思，我打扰你睡觉了。”老乌龟并没有生气，他说：“这个池塘太清静了，很久都没有人来和我聊天了，我们一起做个朋友吧。”在池塘边，我们画出一些长长的草进行装饰。现在我们给乌龟和小鸟涂上颜色吧。小乌龟戴着一顶浅棕色的小帽子，黄色的脸。我们用深棕色把帽子加深，用绿色画出眼皮，涂上壳。我们用浅绿色把小乌龟的手和腿全部涂好，别忘记小尾巴。我们用黄色把它的肚皮涂上去，用浅棕色把它的嘴巴和肚皮加深。用棕色把树干全部涂完整，用浅绿色把大树的叶子涂好。我们用黄色涂出小黄鸟，橙色的嘴巴。我们用橙色把小鸟的边线勾好。蓝色的河水。用深蓝色把河水加深。我们用深绿色把周围的草叶、树叶全部涂好。用浅蓝色给白云勾出边线，用粉色涂出地面。最后，我们用浅黄色把天空涂完整。好了，老乌龟和小鸟的故事我们就完成了。这是贝尔的世界，喜欢我就订阅关注我哟。